小龙探险家，平西湾潭。即将39岁的我，独自骑在最喜欢的森林小路上，享受阳光分多金和大自然，与自己在森林里对话。今年刚走出低潮的我，还很脆弱，但我相信我会慢慢振作，并且强大起来。谢谢一路很多朋友的帮助，你们的鼓励我都有收到。来到美丽的平溪，清澈透明的小溪，鱼儿也不怕我。这里是我最爱的路段之一，整个森林小径太美了。好大的蚯蚓！遇到新朋友，湾潭溪，小龙探险家，我会加油。